新北市消保官针对市售的8款低基金进行检验，虽然都没有验出动物用药以及塑化剂，但其中有2款产品宣称的蛋白质成分都没有达到包装所标示的含量，新北市消保官将依法处理。低基金是现代人滋补身体、手术后快速恢复体力的营养补充品，因此新北市消保官针对市售8款低基金进行检验，都没有检验出不得验出的动物用药及塑化剂，但有2款产品内含的蛋白质含量未达包装所标明的标示量，其中1款钠含量也超过标示含量，有标示不实的情况。活肺多少基金的蛋白质含量，它标示的是每100毫升5.2公克，但实际检验结果是每100毫升3.8公克，那么3.8未达5.2的80%。那么钠含量呢？它的标示是每100毫升21毫克，但是验出来是每100毫升56.8毫克，就明显超过容许值120%。那么娘家常温低基金的蛋白质含量每100毫升，的6.5公克未达标示含量，100毫升8.6公克的80%。低基金是现代工业萃取成品，因此营养师提醒民众，包括痛风、高血压患者以及肾脏功能未成熟的幼儿，最好征询过医师建议后再使用。2岁以下的儿童，或是说一些特殊代谢异常的，比如说因为基金本身它是就是支链氨基酸就是比较多，那所以就是说今天如果有风糖尿症的病人的话，也都要特别的小心。所以说如果特殊疾病的话呢，可能还是要请问医生或是营养师再来看可不可以去使用。那一般人的病后补养或是平常的养生保健当然是可以，但是还是要恢复到均衡的饮食会比较长久。消保官同时提醒消费者，选购低基金需注意产品包装是否完整，是否有清楚标示食材内容及检验合格证明，才能吃得健康又安心。